肝臟係人體重要嘅代謝與解毒器官，負責分泌膽汁，幫助消化同分解脂肪，清除血液中嘅毒素，並參與新陳代謝同造血過程。如果長期忽略肝臟養護，佢嘅功能可能逐漸減弱，進而影響整體代謝同生理平衡。所以維持肝臟健康，離唔開持續而科學嘅內在修護。Analab Live Heal Drink 超防禦補肝液，以複方草本配方為基礎，配合多種護肝植物精華，形成完整作用體系，有助雙向調節免疫，降低肝臟問題風險，並促進肝細胞修復同機能提升。產品生產符合 GMP 認證，安全可靠。今次升級唔單止係形態更新，更係配方科學嘅一次全面協同進化。產品嘅核心成分牛樟芝係台灣特有菇類，素有森林紅寶石之稱，含多糖體、三萜類化合物、維生素及微量元素等多種活性成分。實驗證實，牛樟芝菌絲體能夠提升酒精代謝酵素活性，促進肝臟代謝，有效降低血液酒精濃度，減少肝臟損傷，並有助維護肝臟機能、修復細胞。同時對穩定血壓、血糖同血脂有積極作用，支持心血管健康。為強化護肝效果，配方加入人體必需營養素牛磺酸。當體內嘅牛磺酸消耗過多時，容易感到疲倦。牛磺酸有助保護肝細胞，協同解毒同埋改善肝臟脂肪代謝，從而減少疲勞感，增強免疫力。同時加入西伯利亞人參，含多種活性成分如皂苷、木酚素、多酚同酮酚酸等，有助促進血液循環與營養吸收，兼具抗疲勞同提振精神之效。特別添加蘋果醋，由蘋果發酵而成，含醋酸、維他命 C 同多種礦物質，可幫助穩定血糖，促進膽汁分泌，協助排出體內多餘蛋白質，提升消化效率。配方中亦含有人體必需氨基酸離氨酸，佢可以協助鈣、鐵、鋅等礦物質吸收，參與能量代謝，有助強化運動表現、肌肉增長，同時促進抗體生成，鞏固免疫系統。此外，精選朝鮮薊萃取獲世界衛生組織 WHO 認可具藥用價值、富含洋薊素、綠原酸、多酚、類黃酮等珍貴物質成分，已被證實可以保護肝臟、降低膽固醇、促進膽汁分泌、幫助消化，並具有抗氧化功能，抑制肝臟膽固醇合成，支持肝細胞修復。再配合紅景天同五味子萃取，有助改善受損肝細胞，抗疲勞、抗缺氧，提振精神與體力。其中五味子含五味子素，可協助肝臟排毒，改善肝功能，抵抗肝毒性，刺激肝細胞再生，預防酒精引起嘅相關肝臟問題，同時減輕疲勞，增強活力同免疫力。最後加入葡萄糖酸鋅，作為關鍵礦物質負因子，輔助細胞生長、能量代謝同免疫機能，有助增強身體抵抗力，抵禦外來病菌。每日1至2瓶，於餐前飲用，有助維護肝臟機能，協助排毒，減輕疲勞感，提升精神同活力。Analab Live Heal Drink 超防禦補肝液，助你由根本鞏固肝臟健康，重拾充沛活力。